你站在中间，对，假如这个右手也是跟谁编的？我要猜呀！哦，手机拿起啊，sorry。猜呀猜，脚下的路，猜呀猜，路边的野花别踩。不好的运气统统踩掉，太多的烦恼全部都踩走，然后嘞，踩起来呀！跟我踩，所有不爽不快，一脚踢开，踩，跟我踩，一定是自由自在。跟我猜，还有我才停不下来。嘿，来拍手！